昨天咋那么冷了？呀，天外飞机哦！这么冷的天，你还到处跑？先生，你看那只鸡飞过来没有？啥子啊？鸡啊？我没看到，我看到飞机飞过去了两个。我把猪都放在这儿了，我去找我的鸡。那是西西打的哥喽。他去啥的嘛？哎，打的哥，小芳好久回来？等会儿再说，我先找鸡。姐，今天天上飞来只鸡，打的哥还送了只猪肚。明天又吃点啥子呢？应该是吃到碗头了，还想到锅头嘞。没有啊，我只懂一下吧。有句话叫啥子呢？多宠他一人，咦，肉麻得很是。哎，小小，我的猪肚呢？你说不爱看去了嘛？这只鸡有点冷，我就把猪肚给它穿在身上了。你这只鸡从哪儿来了？那你那只鸡又是哪儿来的呢？